我是卢比，我是小野。今天呢，我们来教的是卤高丽菜。高丽菜还需要教吗？不就水啊、酱油啊、香料加一加就好了。No， 卢比的配方不一样。它虽然是多一个小配方，但是呢，它可以让整个卤高丽菜的风味啊、味道啊、层次啊，整个更上一层楼。我不信。但是一样很简单哦。你不信，那你等下不要吃。好，那在开始之前呢，欢迎大家点击下面的置顶留言，去加入我们的赖团购社群，里面呢都会是我们精心挑选的好东西，像是会有一些冷冻的蔬食产品啊，或是我们平常有在吃的益生菌跟一些有机的果汁，都会在里面分享给大家。那我们会去跟厂商谈到一个优惠的价格，让你们可以吃得安心，吃得健康。好，那今天要准备的食材有高丽菜、红萝卜、昆布、老姜跟干香菇，那我们就开始喽。好，首先呢，我们先把老姜跟泡好的干香菇把它切丝。香菇要先泡好，对，用热水泡。用冷水泡，用冷水泡。冷水泡。对。热水泡的话，那个香气是不是会跑掉比较多？对，用冷水让它慢慢把那个味道释放出来，会是最好的。当然，如果你今天可能赶时间或是没那么多时间的时候，也是可以用热水。然后那个香菇水记得要留着哦，你现在要用到。所以我们选的香菇都是有机香菇。如果你比较不安心的话，香菇水的部分。对，我们都是在里面买有机香菇。好，接着我们把红萝卜切成片，对半之后切半圆形。半圆形片，再来呢，我们切今天的主角高丽菜，我们先用半颗，今天煮半颗，然后我们等一下再把它切成3等份，像半圆形那样。记得切的时候啊，要留这个地头，然后我们切完了再去洗。哦，我还想说留那地头不会脏脏的吗？就是要切完之后再洗，因为我们要留着，等一下比较好操作下一个步骤。硬要卖关子。好，高丽菜洗好之后呢，我们准备一个平底锅，要来做今天最重要的步骤，就是煎高丽菜。那我们倒一点油，然后呢就把高丽菜铺上去，然后撒一点盐巴。所以这样子会有一个焦香味，对，在卤的时候那个味道层次会更高一点。没错。刚放下去就要加盐巴。对，刚放下去就现在稍微加一点盐巴，它这样会更快的出水跟软化。你又出水了。干嘛啦？要补油哦。没有，我刚刚油倒比较少。我好像可以大一点。有一个高丽菜煎饼的味道跑出来了，好香。我感觉高丽菜这样基本就快熟了哦，因为那个水蒸气的关系。对，所以等一下卤其实不用太久。就是我的这道卤高丽菜不是要让你吃酱的味道，是让你吃高丽菜的不一样的香气。有点像锅气的那种感觉吗？对，类似。就是它的等一下的酱其实是很轻很淡雅的。所以这样酱油的量会用的比较少。对，因为你的味道层次更多之后，你的调味料就可以不用那么多了，就有点像上一集的养生饭、养生能量饭，我只有用盐巴。你现在这样子用，我会想到那个球橄榄。哦，对，有点类似那个概念，味道也是。我刚发现高丽菜它会有一个油葱酥的味道。你说煎到焦焦的时候吗？哦，对。煎到焦焦的时候有油葱酥。它会有油葱酥的香气。之后可以再拍一个用它来变化的短影片，所以大家锁定我们短影片哦。短影片很好看哦。对。好，
然后现在高丽菜啊已经煎到它是有点表面都是深褐色的样子了，香气也真的是有点不得了。我们现在就是这个状态之后就把它拿起来，关火把它拿起来。接着呢，我们就原锅，然后再倒入一点油。我们先来煸老姜、干香菇跟红萝卜。3个一起煸吗？对，3个一起煸就可以。这也是要煸到焦黄吗？对，煸到一样，那个姜跟那个干香菇都有点 Q Q 的那样。好，现在老姜都 Q 起来之后呢，我们把它先这样拨到旁边，然后把刚刚煎好的高丽菜放进去。继续煎哦。因为我们等一下要开始卤了。对，要加水。放进去之后呢，我们把昆布一整条把它剪进去，然后呢再倒入刚刚的香菇水，还有一点酱油跟水，就可以开始卤了。现在的水大概加到高丽菜一半的位置就好，然后呢，你的昆布啊，记得要泡在水里面哦。然后我们就可以盖锅盖，让它小火滚15分钟。是，滚了之后再15分钟吗？对，滚了，它其实基本上因为水不多，所以很快就滚了。就盖锅让它，现在已经滚了，就直接盖锅让它慢慢的用小火卤15分钟。现在已经卤15分钟了，我们就可以开盖，把昆布夹起来，就可以直接盛盘了，超香！哦，好香哦！天啊，有一个昆布糖的味道。开动！小 paper 卤高丽菜，好香哦！酱油只有用一点点，但是味道很香，很够哎，它可以吃到高丽菜本身的甜味，然后煎过的那个香气，就它的纤维感已经没了，没有纤维感，你咬下去就化开了，很像卤白菜卤到很烂的状态。对，我明明只有卤15分钟，它其实是偏日式的那种日式炖萝卜的那种方式，直接卤不出这个味道，真的。尤其调味料这么少的情况下，那个汤汁很可以，对，来，可以直接配晚饭。对啊，我刚就说这好适合配饭。好，那想要看到更多好吃的素食料理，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，还有开启小铃铛哦。